徐展元十年苦练无人问，一举得一天下之，是不是又要盖举重馆了啊？那我们这一段还是给我们最大档广告 Subway 龙虾堡。我爱中华，预备唱。我爱中华，我爱中华，为奥运开国旗，十年训练不害怕，伦敦奥运拿金牌，噔噔噔，嘿，奥运拿银牌，所有开心的客官里面请，嘿嘿，要吃点什么？嘿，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四下。一线两线，谢谢大家。佩服佩服，怎么？这个就叫做创意。我这个通告费可以领了吗？可以可以。嘿，这也太瞎了吧！手拿何物？放屁！不是，也太快了吧！我还没开始讲哎。对对对，你拿了什么东西？五星旗啊！你拿五星旗做什么？我拿五星旗，因为我一开始我就选中国队，然后先赢。为什么先讲中国队，然后再台湾队？为什么要先讲中国队，再讲台湾队？我们是台湾，我们现在聊的是台湾奥运，你已经偏题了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不督促他？为什么让他拿五星旗？啊，不要不要不要，这个时候不适合拿这个旗出来，去拿个你该拿出来的东西，这样我比较好演。拜托拜托，好，再一次再一次再一次，来来重来重来，重 Q 重 Q。嘿。这也太善了吧！你们一定会问，他根本就是个贝壳，为什么我不讲贝？因为现在奥运还在比赛，我们不能说自己贝，只能说这也太善贝了吧！佩服佩服佩服，嘿，这也太瞎了吧！嘿，手拿何物？奥运的会旗。TAIWAN， 世上只有台湾好，最爱国旗满街飘啊！笑屁！请问一下，你现在有看到国旗满街飘吗？啊？随便问一个路人，他也知道国旗有没有满街飘。哎，路人。啊！我又变路人了。你有没有看到国旗满街飘啊？真的没有满街票，没有满街票，你又说满街票，那是无中生有，那是人家会讲话的嘛？不讲一些实际一点的东西啊。而且想到国旗，就一定会想到国家，国家最重要就是这首歌，《青天白日满地》。唱走音了，全部唱错了。我不是因为走音哭了。是因为想到国家一定要哭，所以你们为什么没哭？没哭，不爱国，不爱国旗，没有错。在这么重大的国际盛会上，我们台湾人不能使用自己的国旗，就代表说我们没有国格。没有，我们台湾人就是没有人格，为什么？没有。好，先不要紧，我跟讲一下。奥运的会旗、不是嘛？这个时候就不能够出现在这个地方嘛？你这样子我很难跟你圆呢、我用这副脸就很难交代这样子的事情嘛。你以后拿对一，不好意思、我跟你报告一下、因为我们在国际的比赛，比方说奥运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一般都会是奥会的会旗，因为我们国旗会被人家拿下。我不管，我就是要用我们的国旗。好嘛，人家说要看一下国旗，你就拿给国旗给人家看。年轻人喜欢看国旗，表示有爱国的情操，你就拿个国旗给他看，有什么关系呢？好好好，快快快，重来啊，重来！嘿，这也太善了吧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抱着何物？就是你们想要看的东西。耶！台湾的国旗。世上只有舒淇好。OK 啊，对了，舒淇其实我们蛮喜欢舒淇的演技的，对对，而且有时候看到自己的偶像哦，可能心情肾上腺素也会往上飙升了，可能真的就会拿到金牌了。其实舒淇也是不错，世上只有舒淇好，最爱国旗满街飘。谢谢大家啊，谢谢。真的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再进广告，待会再来讨论。
我们陈其迈来做总结。好，谢谢主持人。刚才我已经七八千已经讲过了，这次要为了要办这四大运呢，世界大学奥运会，我们郝龙斌市长准备要花395亿，民脂民膏来办这些总共70几个练习加比赛的场地。那为什么不直接用这些蚊子馆把它改建呢？现在全台湾的蚊子馆随便抓十个来，因为蚊子馆分散在各地，尤其是在阿扁政府在执政的时候，都是在中南部，南部比较多。所以你现在既然已经在位了，是不是要好好利用这些以前的遗毒，把它改装成现在可以用的？哎，十大蚊子馆花了台湾4331亿呢，那可以花多少次消费券？你知道吗？所以呢，他如果说他很这个也牵扯到地方政府的关系，如果地方政府他不消耗这笔预算，他以后预算就拨不下来，所以他到了年度终结的时候，他就把那个钱欧北开。他如果不欧北开，他以后就没这个钱。他的意思就是这样子。所以现在郝市长，我现在给你一个非常好的消化的方案，你再给我听听，好好听一听哈。刚才已经讲过了，你怎么不来市政府干工作呢？你来当我秘书？我很想啊，我很想啊，可是你没有请我啊。你要是愿意请我当你的秘书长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的那个施政的那个方针哦，一定每一项被我监督的哒哒哒，好不好？你听我一下，听我一下。如果说现在，你为了要花这么多钱，要盖一个综合体育馆，而且还分 A 馆跟 B 馆，为什么不直接拿花了200亿盖的高雄的3个园区，好来做他们这个综合体育馆，改装就好了嘛？而且为了要你可不可以不要再讲高雄，因为高雄是陈局在管的，不关我的事嘛。我已经讲了，四大运是全台湾的骄傲嘛，对不对？第二个选手村，你说要在林口盖35栋15层的选手村，你为什么不直接跟长庚养生园区那些人合作？那也是希望刺激林口的房产，看能不能把林口的那个单价拉高到1坪30，那个看能有没有这个机会嘛。那个房产的问题，因为小家住那个园嘛。谢谢两位的争辩，我们要办这四大运，我们可以利用文字馆，真的是可行的办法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明天同一时间，全民最大党再见，谢谢。Yeah.